在我旁邊的叫阿 K， 一傳媒主席黎智英被捕，他今次的被捕和之前有什麼不同呢？大家在新聞報紙上看到很多資訊，但是這些是不是所有的全部呢？今天阿 K 就會跟我們爆大鑊。今次李老禮被人拘捕呢，是經過精心部署，國安公署做了很多資料搜查，找到很多有力的證據，而經過協調之後採取今次的行動。之前因為非法集結，因為恐嚇，每一次警察上門，肥佬禮都是吃完早餐換完衣服沖完涼絲絲然才去差館。今次警察一上門的時候就直接入屋落孖葉，他自己都估不到。同一時間，他兩個仔、三個一傳媒的高層全部捉曬翻差館。在今次被捕事件裏面，警察對黎智英一行人一啲都冇防軟手腳，點解斗領面都唔俾佢？李柱銘冇出現過，其他泛民一句聲都冇講過。因為經過協調之後，黎智英已經變成美國嘅一隻棄卒，佢喺美國嘅眼中已經係冇咗利用價值。由佔中開始，黎智英收咗外國好多唔同嘅資金，而當時呢啲資金究竟係點樣入嚟香港嘅呢？就係、是、經過股票，唔同嘅投資銀行將佢嘅股票炒高，放貨套現，再將佢捐輸落去唔同嘅政黨、唔同嘅團體。所以點解黑暴當時會有咁多資金流動，而喺一般嘅銀行裏面查唔到呢？今次肥佬拉俾人拉咗，扣留48小時。喺一般正常嘅股票交易，只要嗰個公司嘅大股東因為任何原因被警察扣留，股票一定會停牌。經過協調，證監會冇對一傳媒202號股票作出任何動作，由得佢繼續向上升。大家好奇怪一樣嘢，就係話點解大股東同埋個主席俾人拉咗，居然個股價會奇怪地不停咁向上升呢？是投资银行。大家可以翻查一下，在肥佬禮被捕当日朝早9:15开始，股票不停地上升。交易最多的是来自台湾美国的投资银行。将股票左手交右手，右手交左手，短时间将股价推了上去。同时间在不同的社交媒体上发放文宣，跟大家讲一定要继续买苹果的报纸。要买苹果的股票，支持肥佬禮，俾钱肥佬禮去打官司，要打赢国安法。呢、这个就是当日他们所散发的文宣 ，Support Apple Daily。大家可能觉得很奇怪，点解股票仍然会咁样继续升呢？美国从来都不会做蚀本生意，由占中开始，他所俾肥佬禮的钱，经过贸易战，经过黑暴，对香港未有一个很大的打击，亦都做不到美国想要的效果。美国决定收水都要回本，肥佬禮被人扣留48小时，他们一早已经知道他们有两日时间是可以给他们回本，所以证监会不做事，股票由7000倍一路地炒上去，以10倍、15倍的倍数不停地上，散户追货，股价一路上的时候，投资公司不停地沽货，在短短两日时间他们已经回了本了。但今天再看看个股票，散户输的钱嚇死人！大家有冇買蘋果股票？同時間，大家會好奇怪一樣嘢，肥佬禮係揸住一傳媒70%嘅股票，每一間公司嘅高層、大股東都會揸住大量嘅貨。只要呢班人全部都俾人扣留，佢哋就唔可以喺市場度沽貨，變相就唔會有啲負面消息，大股東減持而令到個股價受影響。到最後，肥佬禮放翻出嚟，大家以為冇事咩？大家想深一层，拉少了一个人 ，Mark Simon， 肥佬禮资深助手 ，CIA 背景的一个美国人。Mark Simon 在哪边？肥佬禮被人拉之前去了台湾，他现在被香港通缉紧，意味着他不回来香港就不会有事。大家看看肥佬禮被人拉的过程，股票这样移动法，证监会不做事 ，Mark Simon 可以甩身。事件有没有那么多巧合呢？
大家可以由呢啲細節位度諗下，我講嘅嘢係真定假？阿 K 係香港劇場嘅一個節目《揀迷》裏面嘅主持人。如果大家想聽一啲喺普通傳媒你哋睇唔到嘅嘢，一定要留意《揀迷》。